唉，心情够委屈的啦。你用板啊？我头看到这只狗呀，我真高兴啊！还有板板分你欢喜。你先办我啦。是蛋糕啊？上蛋糕，我袂晓啊。无上干啦！来 ，music。欢迎来唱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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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欢迎来唱歌。我等在你车顶，我一台机关录音带，叽叽喳喳，咿咿啊啊，不知影咧唱啥。伊甲阮讲，这款物件合作别管偌大，是咱古早时代上个哈扣的音乐。结果有一个老阿伯，已经变到10岁，小酒吹落都一直调咧细细了。身躯练甲较细歌，好练拢练袂煞，讲这就是这个 freestyle 练歌。但是即马这种声音，你真听无？少年人感觉传统。No，全个车人家拢是电子花，正妹啊无穿衫，直个看甲流出汗。看这拢要来戏嘛，无位通好看，连我的乐拢要唱不啦流行歌。到夜市啊，要一块白银灯去听，咧放音内咧缀咧海滩嘛较赢。爱甲你唱山歌啊，你来唱啥我来听拢无。爱甲你唱山歌啊，不过你起来太贵。今年唔读书，中国教育就无前途嘅愿望。将来让我有出息呢，你要看人来，你莫管你嘅创意係對有嘅冇嘅願望。生意呢有幾隻個想法，唔做登記去試看呢，做嘛安尼咯？全部太重視啦，生意當我變難呢。啊！从菜茶蛋过来动微风，啊哈，轻轻在那边冲山歌，山歌字7、8调，冲过了一山又一山。爱甲你唱山歌啊，你来教我唱，你讲好啊唔好？爱甲你唱山歌啊，大家斗阵来哟，卖啰嗦。错在恰当，看来动微风，哈哈，伫咧夜边唱山歌，山歌字7、8调，唱过了一山又一山，上到露台，唱了跳得8块啊。嘿，乡长嘅客家子弟，做嘅本搭不起，你夜边溜溜冲冲。有钱嘅细阿妹，阿哥你唱马街。客家两个一个历史人，客家嘅年幼，客家嘅信用，客家嘅上冲，客家嘅歌，两界好两个嘅后生人哦，唔是分嘅客家，也系河洛，客家河洛系全部一家人，神类后类系全部一家亲。將來幾多場人都有個乖嘅人哦。保護嘅一個保護嘅其實係條病係唔規定，很多也點過來。愛甲你唱山歌啊，你來唱啥我來聽攏無。愛甲你唱山歌啊，不過你起來太過錯。愛甲你唱山歌啊，你來教我唱，你講好啊唔好？愛甲你唱山歌啊，大家鬥陣來喲，賣囉嗦。陷阱！客家话，那么打我来 ，1、2、3、4。甲咱唱山歌啊，你唱啥我来听拢无。还甲咱唱山歌啊，不过你起来还不错。还甲咱唱山歌啊，你来教我唱，你讲好啊唔好？还甲咱唱山歌啊，大家少进来哟，卖啰嗦。唱得不错吧？哦赞，very good。心买了爱就山来自啊，死累了来烦啊。